大家好，我是中新社记者温梦欣。那么我现在呢是在香港的坑口村附近。今天早上呢，香港天文台发布了红色暴雨警告。那么我身后的这一条影业路呢，在今天早晨是一度全线封闭了。那么现在呢是大约在中午的12点左右，我们可以看到影业路目前是已经恢复了通行，但是现在雨还在下，并且地面上呢还是有很多的泥土、沙石以及树枝等等。刚才我在后面正在修缮的这个斜坡那边走了一走，发现地面有非常多的从斜坡上冲刷下来的泥土。那么据香港天文台呢，之后暴雨还有可能进一步侵袭香港，有可能会发展成黑色暴雨警告的可能。好大嘢，你嗰阵时几大啊？你见到一望出去就白茫茫，好似落瀑布咁。哦，啲水去唔住水浸。哦，咁呢度有冇水浸啊？有啊，即系啲坑渠嗰啲去唔住水浸啊。哦，浸到边啊？浸到脚踭定？浸到上嚟只水鞋，只水鞋都差唔多过啦。几高嘅水鞋啊？你系？我着呢啲水鞋咯。哦，高过你呢个水鞋。未高得晒，得少少。